冰箱里边有2块五花啊，咱们简单吃一个家庭小炒啊。这五花肉啊，看着蛮漂亮啊，但是它的背面是这样。咱把五花切成片儿。然后咱们切上一张豆皮儿，家里边还有点线椒和小米辣，稍微有点蔫巴了，咱们给它切了，切成这种小切刀片儿。今天就属于清理库存的一天啊。然后把大葱给它切成这种小片儿。然后咱们把这个姜切成这种姜丝儿。水开后啊，咱们把豆皮儿给它下到锅中，然后再来点金针菇。1分钟以后啊，咱们把豆皮儿和金针菇给它捞出。咱们热锅凉油啊，先把锅给它烧热，锅微微热以后啊，这里边稍微来点油，然后把切好的五花给它下到锅中。咱们把五花啊炒至微焦变色，然后把准备好的葱姜丝给它下到锅中，继续简单给它煸炒一下。来一点点郫县豆瓣。然后沿锅边喷点生抽，来点辣椒粉，稍微来点盐，然后把焯好的豆皮和金针菇下到锅中，简单给它煸炒一下，把切好的辣椒给它下到锅中，翻炒一下。然后给里边稍微来一点点水，来点蚝油，哈喽，大家好，我的，哎呀，真的是幸福的时刻啊！就每天最快乐的时刻就是现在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啊，咸了，但是拌饭应该是相当不错。但是有好在啊，现在不要辣，整体的菜是呈又辣又咸的状态，但味道不赖啊，所以极其下饭。因为我个人来说，平时吃饭比较清淡，不爱吃太咸的。我感觉咸了是不是容易动脉硬化？不知不觉就盖起了饭了，要不咱们直接盖饭吧？跟你们说，这个好爽啊！来点辣盐菜。
这一片片都已经炒的极其丝滑了。我现在也通过自己的努力成长了。现在面对这种小米辣，临危不乱。这小米辣是我临时在冰箱里边翻出来的，一炒以后我天，简直点睛之笔非常之妙。米饭就需要这样稍微再拌一拌。你们别说这小米辣蛮辣的，它后劲儿比较足你吃的少，可能效果不是很明显，但2个疗程以上，就开始实现它的威力了。再来点烂叶菜。